咳不停很难过嘛？那是不是有一些行为会导致这样子咳个不停的现象？有，通常我们刚刚就是有提到，就是说这一类的人就是担心，我们蛮常在看诊的时候很担心他其实没有注意季节的变化。那其实3点到5点是中医肺经的循行时间嘛，那个时候其实我们是在推测啊，就是说它其实气温正在变化，因为你睡觉的时候你体温其实本来就会降，然后接着那时候气温又降。然后你可能还维持着夏天的温度，比如说我觉得冷气要开25，要开24，然后可是那时候已经变天了，外面变得比较20度、21度，所以气管就受不了了，就开始发作。所以我们比较担心他就是平常没有注意要保暖，对。然后另外一种是，对，另外一种是饮食，就刚刚有提到冰甜，那另外还有一种就是。担心他知道他的过敏物，那个可能就是要他平常自己知道自己对什么过敏。那台湾的话，其实对海鲜过敏的人也是蛮常见的。